在当今繁忙的生活中，一个舒适的环境能够让我们更好地放松身心。空调作为调节室内温度的重要电器，其品质和性能至关重要。小米 KF251WN1A1 空调凭借其出色的性能和人性化的设计，成为了市场上的明星产品。评论区置顶处有小米 KF251WN1A1 空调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首先，让我们关注到小米 KF251WN1A1 空调的制冷性能。在炎热的夏季，它能够迅速降低室内温度，让你感受到清凉舒适。同时，它的送风方式也非常人性化，能够避免冷风直吹人体，让你享受舒适的同时也保持健康。其次，这款空调的智能操控功能也是一大亮点。通过手机 APP， 你可以远程控制空调，实现开关机、温度调节、模式切换等功能的操作。此外，它还具备语音控制功能，只需对手机说出你的需求，空调就会立即为你服务。这种智能化的操作方式不仅方便快捷，还让家居生活更加智能化。除了性能和智能操控外，小米 KF251WN1A1 空调在节能环保方面也表现出色。它采用了先进的节能技术，能够有效地降低能耗，为你节省电费。同时，它还具备新一级能效标准，相比传统空调更加环保。此外，这款空调的外观设计也非常精美，简约的线条和时尚的外观能够与各种家居风格相融合，让你的家居空间更加美观。总的来说，小米 KF251WN1A1 空调凭借其卓越的性能、人性化的设计和节能环保的特性，成为了品质与舒适度的完美结合。如果你正在寻找一款高性能、智能化的空调，不妨考虑一下小米 KF251WN1A1 空调。再次提醒，评论区置顶处有小米 KF251WN1A1 空调最新优惠券，不领白不领。